用色铅笔就需要削笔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插画师们在绘画时，为了打造精致的画面，会让色铅笔经常保持在尖细的笔芯状态。所以在色铅笔绘画时，准备好用的削笔工具也很重要哦。美工刀和卷笔刀这两种工具大家肯定都知道，但小工具也有大学问。如何削笔更省时方便？怎么削笔能更节省铅笔？不如一起来见证一下吧。我们选择卷笔刀时，直接选择小巧便携、性价比高的，最好有一个小空间，可以把削笔当中的木屑和碎末储存起来，避免弄脏画面。我们来试一下卷笔刀，只需要把铅笔放入转笔孔，转动笔杆就可以了。削笔速度很快，并且简单安全，不会伤手。用卷笔刀削出来的笔杆平滑整齐，笔芯尖细。不会使用卷笔刀会有一点不足，削出的笔芯使用起来很快就磨圆了，需要频繁的削笔，笔芯消耗会更快一些。在描绘细节画面时，需要随时削尖笔芯。这个时候还是省时省力最重要，便捷的卷笔刀就是非常合适的选择哦。接下来是美工刀，它削笔的优势就在于不浪费笔芯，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想法削出长或短的笔尖。削笔时用拇指推动刀背，削去木杆部分，再用刀锋轻轻刮尖笔芯就可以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个省笔芯的削笔方法。画画中笔芯变粗后，用美工刀轻轻刮尖笔芯的尖端部分，不用从木杆部分重新削。等到笔尖再次磨平后，继续把笔芯顶端刮尖，这样会更节省笔芯，让一支笔当两支用哦。不过美工刀削笔速度较慢，会更耗时一些，而且削笔时掉落的木屑和碎末也要好好处理哦，千万别让铅笔屑弄脏画纸。如果你不怕麻烦，而且能熟练使用美工刀，那么这个省笔芯的削笔工具也很值得推荐啦。但是作为初学者来说，我更推荐大家使用卷笔刀哦，会让你画画时更加事半功倍。色铅笔作为重要的绘画工具，珍贵的笔芯一定要好好爱护，让笔芯时刻处于备战状态，为优秀的作品加把劲吧。